还是怎么说呢？你对自己有个打算，有个交代，来个养耳朵啊。嗯，那你到老了怎么办？距离我到老还有一段时间呢。我今年二十一岁，老了再说老了呗，对不对？我爹我妈还没老呢，我先走一步看一步呗，活在当下呗。想太多了，脑细胞不都累死了，对不对？ 来吧，来个大羊头，姐妹们啊啊，吃好的，吃香的，咱就是不吃免费的。来个羊头，刷点料汁儿。我现在好多了，老铁，比前两年要好多了。前两年的时候干吃播的时候不挣钱，那个时候就吃面条、煮吃火锅丸子。那时候我还在外地，在出租屋里。现在好了。 条件好了，买得起肉了，租得起房子了，也有工作室了。来个大羊头，这个羊鼻骨好吃，这羊这个羊身上啥都有嘛，它啥都有，嗯。 把羊皮给它摘了，这个鼻子上毛多。羊头今天也炖的可烂乎了，切个大羊头啊！大晚上吃那么多干啥？直播，为了直播，为了直播，涨那个涨粉丝，点关注，嗯，卖货挣钱，给妈妈吃点。 我妈不吃老铁，我妈不会物理消化，我妈吃多了胖。妈，你看还有那个麻花吗？老铁，公屏上有要的。哪种呢，两种麻花都上了。嗯，小车里有。嗯，开就行了。大麻花、小麻花都上了。老铁们，咱们先吃饭，我先给你们算个大羊头，先不着急。 扣个羊羊眼珠子啊，这个羊眼珠子也特别香。哎呀，这大羊舌头，还有羊脑呢。那啥呀？啊，不要了吗？那个，来个羊眼珠子啊，扣个羊眼珠子吃。羊头好吃吗？还行吧，天天吃就吃够了。要是说没吃过羊头，第一次吃就觉得很好吃。我天天吃老铁，我都吃腻了，我都吃够了。我每天直播都得要吃这几样东西，老三样。吃播不就那老三样吗？ 擦擦镜头啊！哎呀，我把镜头稍微给你们弄一下啊。没亲，自亲，我自己来就行。擦擦镜头，老铁说了，我看看，好，这样好了，清楚多了。擦个镜头就好了，戴手套吧。嗯，可以吃海鲜类的，呀，海鲜贵呀、啊，老铁，海鲜贵。 你买一个海螺，在我们北京这边买、啊、可贵了，老铁买不起，不舍得。有的时候一场直播吃的东西，连饭费都挣不出来。来吧，吃个羊头吧，姐妹们啊！现在清楚了，好嘞，清楚了。来吧，吃个羊头，把这个羊眼珠子给你们吃完啊！吃完羊头，吃羊脑，吃就行了。猪头呢？猪头太大了，炖不开，太大了，姐妹们，我的桌子太小了，我现在还没有搬搬到新家。 有的时候东西多了的吧，它怎么说呢，姐妹们，它放不下，你们就就看的就有点那个啥，有点奇怪，放不下。这个羊头小，嗯，来个羊脑，一开个羊脑壳啊。你们家是哪里的？我们家是山东的老铁。来个羊脑花吃一吃，吃个羊脑啊。给它掰个羊脑吃一吃。 羊肠、大肠都吃啊，都吃。老铁，吃播不能挑食。那早些年吃播，对吧？那时候太更难。那个时候吃啥呀？那时候吃大肥肉，老铁。早些年的吃播吃啥呀？吃大肥肉啊，姐妹们，来个羊脑花，姐妹们啊，咱们吃个小羊脑。你们把爱心给我点到两万，我给你们关个美颜，姐妹们啊。哎呀，这才是真正的羊脑，老铁啊。哎呀，把这个勺子拿走。 来个脑花吃一吃啊，羊脑花来，嗯，可以再吃个羊头吗？可以，锅里还有，今天炖了好几个，还有大肘子，想吃啥都有。你们放心，老铁，我我怎么吃都不胖。你们想看我吃啥，你们可以给我发私信，我天天直播给你们吃，你们也不用担心我的身体，我咋吃都吃不胖。 而且我还特别能吃，所以说我就来当吃播了。我觉得这个职业非常的适合我，我是天选吃播打工人。再给你们来个羊舌头，羊舌头吃一吃，吃那么多怎么消化？不消化。再来个羊舌头啊！我把这个手套摘了，这手套有油了。 哎，我吃的多，老铁，我吃的多，我排的也多，但是我都不吸收不消化。我有一个特别特别神奇的牛逼的胃，我的胃跟着我不少遭了罪，老铁，嘎嘎地呀、啊，姐妹们,们，我的胃跟着我不少遭了罪，嘎嘎地。我戴个戴个手套，呃，吃个羊头，呃，喝的啥呀？喝的是清汁儿，我喝的是清汁儿，老铁，清爽解腻的。 戴上我的小手套，哎，好，妈，再给我上上肉，啊，羊排是吧？羊排，羊排拿过来，我吃羊排，我喜欢吃羊排。哎、那你的胃好吗？我的胃不好，老铁，我的胃一般般吧，我的胃没有以前好了，我前段时间。 去做那个胃镜嘛？医生说了，你的胃状况有点不是很好。平时是不是吃的比较杂、比较乱？我说是、啊。挺好的胃，那可不是，能吃能炫的，跟着我不少遭罪。来个羊舌头啊！我去，这大羊舌头！我去，这大。 这都不能吃，老铁，这都是淋巴。妈呀，这一个羊舌头下去，我跟你说，你这正常人这吃不了，而且这羊舌头可脏了，老铁，你把这个舌苔皮给它给它刮了。这是我挑着挑着吃点吧。你爸爸干啥去了？我妹妹要中考了，我爸爸去陪我妹妹了。我妹妹最近在补课，因为我们孩子马上中考了，咱只有我妈帮我。嗯，我我最近这两天。 招人嘛，对不对？你人手不够，一直没有合适的。周围就难受嘛，无痛的他跟你打麻药了，老师。咱该说不该说，咱每天物理消化。你说难受吗？肯定不难受，都已经习惯了。就这种体质，我把这个边边给他撤了啊！羊舌头，这个羊骨头。 你得把这个这边这个淋巴肉都给它去了，要不然吃进胃里可难受了。现在我得要努力，等过两年咱真正起来了，咱雇人帮咱吃，是吧？咱找点那些有暴食症的小孩咱就不自己吃了。爷爷，我来了，你又来了吧，宝儿啊！接个羊皮，接个羊舌苔皮，姐妹们啊！哎。我给他接一下。 哎呀，太完美了！妈呀，太完美了！这是我有有有有,有生以来最完美的一个羊舌头，给它接了个羊舌苔皮，我给它蘸一蘸，蘸点我的小料汁儿。哎呀，来个羊舌头吧！嗯，太香了，老铁们，我爱吃肉。 嗯，太辣了吧？还行吧，还可以。